由任嘉伦、李兰迪、徐正熙主演的古装权谋剧《流水迢迢》已经开启点映结局了，相信不少剧粉都体会到了花钱买罪受这几个字的含义，因为结局不尽人意，一刀又一刀地划在观众的心口上，虽然只是一个故事而已，但却令观众们久久不能释怀。任嘉伦不愧是虐剧的代言人，细数他这些年的影视剧作品，似乎很少有结局圆满的。比如《大唐荣耀》，任嘉伦饰演的李处是没死，可妻子沈珍珠身中具毒命不久矣，最终沈珍珠选择远走他乡，不希望自己在李处面前死去，想给他留下最美好的一面，夫妻俩就这样无奈地被分开。还有《周生如故》里的周生辰，一生为国为民发誓不娶妻生子，最终还是被奸臣所害，直到被剔骨的最后一刻他都没有反，留下11人从城墙上一跃而下。还有《请君》里的陆岩，也是为了救妻子剖丹而亡，最终女主决定千里寻夫，走遍了四海九州，结局也是令无数剧粉意难平。可以说任嘉伦大部分的作品不是闭就是开放式的结局，而这次的流水迢迢结局依旧没有令观众满意。魏昭最后与皇帝同归于尽，获益最大的人就是梁帝，不仅能够扫除继承皇位之路上最大的威胁，还能将岳洛成收入囊中，这样一举两得的事情让梁帝真的坐上了皇位。姜慈亲眼看到他葬身火海，尸骨无存，那种锥心刺骨又无可奈何的痛可想而知。魏昭到死都不知姜慈给他生了一个儿子，如果知道，那么他到最后一刻会不会有求生的欲望？可他杀的是皇帝啊，就算活着出来了也必死无疑，甚至还会牵连整个岳洛。所以说从魏昭踏上复仇之路那天起，就注定是个死局。少年开始父母双亡，和姐姐过上了逃亡生活，又与姐姐被迫分开，10年斗奴场拼搏厮杀，与姐姐相认后，姐姐又被难产害死，一直为了月落昭雪，一生都没有为自己着想过。而姜慈完全是一个意外，姜慈的存在就是在昭告世人，燕氏姐妹根本不是杀害齐王的凶手。所以她的一生本就是悲剧，没有姜慈也是死局。当年追周生如故时，皇叔的结局固然悲惨，可好歹留了个全尸，到了魏昭，这却是尸骨无存。且周生辰的一生只是被皇室所忌惮，童年并没有太多的不幸，皇叔生前死后都是万民敬仰的大英雄，而魏昭生前死后都遭千夫所指，万人唾骂，除了他的族人，所以说这个角色比周生辰还惨。魏昭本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父亲战死，母亲被杀，剩下他和姐姐相依为命，被族人驱赶追杀，送往梁国为奴为婢，中途和相依为命的姐姐走散，在决斗场里拼命厮杀，才得以存活下来。刚和姐姐相认不久，姐姐也永远地离开了他，为父亲洗清冤屈，守护月落是他毕生的信念。背负佞臣的骂名，忍辱负重，在梁国潜伏多年。月落有危险的时候，他以身犯险，引出奸细，但是当地人知道他的身份后，依然辱骂他，驱赶他。卢瑜攻打月落时，洪长老劝他离开，他却选择和月落人一起战斗到最后一刻。月落人长期遭到大国的欺压剥削，很是可怜无助。可是魏昭也没有错，他也是受害者，他失去了亲人，只能隐姓埋名地活着。魏昭身世凄惨，人生失去了光彩，眼底失去了光，只有姜慈是他生命中的一束光。魏昭却为了守护月落，建立清明天下，无奈选择和梁帝同归于尽，好不容易有点盼头了，却没有一个好结果。结局的最后，姜慈带着孩子再次回到了他们的小家，推开门的那一刻，魏昭就站在对面看着他们母子二人。有人说这是小慈的幻想，也有人说魏昭还活着，
因为看着院子里的陈设，包括土里的菜都很是新鲜，加上姜慈也离家有5年多了，所以剧粉们推断魏昭没死，一直在家里等着他们回来，顺便养伤。或许这正是导演想要表达的意境吧。你可以认为魏昭死了，也可以认为他还活着。可以说《流水迢迢》这部剧是任嘉伦继周生如故后的再一封神之作，不论是演技、眼神、台词还是打戏，都将角色的灵魂呈现出来，可谓出神入化。他就是大家心目中的魏昭，萧无暇。除了主线剧情，剧中还有多个角色的精彩表现，比如裴演的智慧和勇气，安城的无私奉献，以及崔亮的创新精神。这些角色共同构成了一个丰富多彩的英雄群体，特别是在最后一战中，各个角色的英勇事迹让人印象深刻，每一个角色都像是历史长河中闪耀的星辰，共同编织了一幅波澜壮阔的英雄画卷。虽然结局悲凉，但这些英雄的精神值得铭记。大部分网友觉得编剧呈现这样的结局是给大家心里添堵，可魏昭的一生就是如此，即便他知道自己是以卵击石，也要亲手解决仇人，当大仇得报时，心中的悲、无奈、可惜，也算是另一种畅快跟圆满了。在我看来，从最后一场战争开始，就不是小情小爱能比拟的，简直像是一部全员高光的英雄榜，为先锋军引开追兵，孤身暗巷入死局的魏昭，绝不抛弃魏昭绝不肯退的光明卫，义无反顾援兵魏昭的月落战士们，为掩护百姓撤退被砸成筛子的安城，为安慰童敏愿意被他打来出气的一飞，身如弱柳却有千斤勇气的阿柳，书生报国研制先进武器的崔亮，为大义愿意去努力帮助月落的裴演，心怀仁慈不惜忤逆父皇的太子等等。这所有的人物，在这短短几集全部升华，他们都好伟大。一部戏的成功是所有人的共同努力，虽以悲剧收尾，却深刻体现了悲剧将人生的有价值的东西毁灭给人看的美学意义，让英雄们的牺牲显得更加悲壮而崇高，他们的精神力量超越了生死，成为激励人心的力量源泉。特别是剧中的决战场景，这样的处理不仅加深了作品的艺术深度，也让观众在情感上得到了升华，引发了对生命、勇气、牺牲与传承的深刻思考。流水迢迢还是很值得一看的古偶剧。